做完阴瑜伽的动作，我们就可以试下做训练力量的阳性瑜伽。第一个动作就是 Dance Pose。 Dance Pose 可以促进身体血液循环，强健腹部和大腿，增加肌肉的伸展性和力量。开始的时候先站好，用右手捉住右脚脚背，再将右脚向上拉高，同时左手向前方伸展，心口挺起，拉起的那只脚的膝头尽量向下。初学者站在这里的时候，重心脚的膝头可以轻微屈曲，但是hip位不要反出来，每次动作停下五至八秒。做这个动作有两点要注意。第一，手足脚是足脚腕的部分，而不是足脚趾。第二，眼要望前方而不是望地下，因为望地下会很容易失去平衡。初学者如果担心自己平衡问题，可以试下找墙或者扶手支撑自己。每只脚做两至三次，再换边。之后就可以做下一组动作了。